今天起喜，给你加个小鸡腿。讨厌一闪你，你可不要让我失望啊！老公，来吃饭了，快点。你先吃，我去拿个搅拌酸奶去啊。自己留两个鸡蛋，就给我放一个，我能干那吃亏的事儿吗？不是，今天不太饿，给你个大碗。给你机会你不中用啊，看你一会这么后悔的。还有啊，一个人。